联盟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。谢谢又又又有续剧的10个 MVP， 还有最后1分钟开奖了啊！是的，狗熊真是个大虫。全军出击！一换三，这叫什么？这叫牺牲小我成就大我。谢谢喜茶的66个 MVP， 恭喜初始频道中奖了。OK， 兄弟们，咱们再来一个300的 MVP 抽奖，应该就 OK 了。回家呀，回呗。这你不回家补点装备？害怕这机器人啊！他上来我们就干他。你别被他勾了。谢谢饺子的66个 MVP， 谢谢饺子。炮车不是，你咋不点人呢？那对面的人就一直点我，你一下也不点，还好我这是皮厚，我这有个盾，你知道这一直点我，他就在后边一看一瞅，就在那瞅着。能不能点点人啊，兄弟？这他妈干啥呢？这走吧，狮子狗马上到了，来了。
还有6分钟开奖啊、哦！来个 MVP 就可以参与我们的抽奖了。直播间有个300的 MVP 抽奖，想参与可以参与一下啊。先来个小反甲，这波我出门可以干，但是狮子狗来了。狮子狗的抓人时机找的就非常好啊，就是我们兵线在塔下的时候跑过来抓人。狗熊过来，艾克也来了呀。泡个点烟先，闪现平 A。咋办啊？狗熊不咬死他！哎呦我的妈！关键是少个人，你知道吧？其实都没想上的，对面人是在是这波是四打三，也不知道打啥。我已经是全速前进了。三个人各打各的，可不各打各的吗？把眼儿排了去，不行，狮子狗来了，排不了。等狗熊到了的啊 ，Hello， 还帮我们打条龙还，可以啊，还有3分钟开奖了，谢谢建模是吧？建模来个 MVP 就可以参与我们直播间的300的 MVP 抽奖了啊！参与可以参与一下。石头人的辅助只有到6了才能有主动权，否则就是被动挨揍。留也留不住人，让他跟我来。一下子来一下就可以，哎，这怎么又来了？哎呦我的天！我已经是全速前进了。还得是俺们家的狗熊啊！这中路简直是啥也不是，留个炮车。把炮车带过来，这家伙，那行吧，都我吃了吧。
可以干。不用害怕，不用害怕，这波洗脑可以。来来来来，嗖！来个吹波 Q， 我就不拿了啊，这个。我在前面扛着。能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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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能打能打能打，吃个狗是个屁！哎呀，就要杀我呀！我天，女枪是个笨逼呀！我有点后悔了，我想把这些人头全都给我。艾克咋一直来呢？因为中路没用啊，可不就一直来吗？那不仅艾克一直来，那狮子狗也一直来，你没发现吗？我们家那打野都不来的，打野都是一直在上路待。跟谁打呢？你他妈跟谁打呢？你给我解释一下，我听不懂，你给我解释一下。大哥呀，这都能打！我是真无法理解。用啥心儿啊？日炎，来个日炎吧。我已经是全速前行。不可思议。快点过来，这机器人跑过来插眼儿。直接给我杀了。哎，可以，这狗熊。来这儿。Thank you.
狗熊要越塔呀，狗熊越塔就别越了吧，好勾啊。1350，船长啥装备啊？船长三项，不行，干不过呀。整不过，先把机器人杀了。清的有点快，差100块我们日元。我已经是全速前进了。咋还能被下当呢？回家充日元，你看看这阴逼哥的这个签名就很有设计感，你知道吗？底下还整个小心。大船长，这是啥？我是不是给你点脸了？我发现，救救救救救救！船长死没死？没死。建模是真是有问题。小龙来一个。我已经是全速前进了。哎呦！妈呀！先打小龙。先把小龙打了，这狮子狗不跳我吗？里面有机器人，船长看上去好幼啊。控制链没跟上，空大了。兄弟们，跑肯定是跑不了了。这我一看今天要打大龙了。
来个守望者铠甲吧。他们打不了龙，那女枪有大。直接甩，直接甩，直接甩！再往前点甩不行吗？甩的那么后面，再往前点甩就不行。不打了吧？他们，我估计他们应该不打了。还能打吗？打不掉了。不灭狂雷要拿个红，咱就给我要这玩意儿呢，也确实作用不算太大。我这波可没大呀，那队友呢？打死一个还行，可以接受。大的什么狗臭玩意儿呢？太低级了！我已经是全速前进了。看看这船长能杀不？船长不好杀呀，小龙。当然，我们得把大冰心儿，深渊大反甲。日炎，这里边有一个机器人，杀机器人就别用伞了呗，还闪啥呀？杀个机器人还用伞吗？猜中你们。这都没有状态啊。什么意思？你在干嘛？由我来。我来给你们挡。救一下狗熊，救救！先杀艾克呀！
我先把他船长的那个桶子全给他拆了，你知道吧？我们就打那船长的桶子，队友不打我们打，让他一个他也别崩出来。出个冰心儿，上路推波线儿吧。往大龙这位置多插点眼儿，视野给他开一开。击飞他解不了。能杀船长就杀船长，杀船长，杀船长，就杀船长。对，你们在这打我啊！小兵儿，小兵儿，炮车，炮车立功。减速了，减速了，减速了。别打掉，减速了。剑魔跟狗熊好像无敌了，追！出个深渊，来个反甲。熊哥也太猛了，熊哥！哎呦我！没桶着了，一共就五个桶。现在打。我们就搭着船长啊，别人不少。杀那 ADC 没啥意义，就杀着船长。来条小龙，龙魂了，干啥呀这？先杀狮子狗，哎，
哎，这团长怎么打我不疼呢？那一下得260。打个大龙吧，兄弟们！这应该不会被抢吧？我估计应该不能。我们家熊哥还是很猛。是吗？你要打死我呀，你可给我吓坏了。我这虽然我这魔抗不算太高吧，但也不至于你这么狂啊。当艾克被我杀了以后，他们家直接投降了。